大家好，我是佳佳，欢迎来听我说故事。因为我的频道只有我一个人经营，所有的影片也都是我一个人剪辑，有很多的故事也都是去亲友那边将他们的亲身经历录音之后呢，回来整理才分享给大家。所以请大家呢能不要吝啬帮忙点赞分享一下，因为您的善意举动能够帮助我的频道人数成长，这样子呢会让我更有动力一直说故事给大家听哦。前几集说的故事呢，都是一位很有爱心的姐姐所分享的。因为她儿子从小就有阴阳眼，所以呢总是看到一些常人无法看到的人事物。而今天这一集故事的主角变成了这位姐姐了。那么接下来就来听听她的故事咯。同样为了方便叙述，所以呢我依照惯例用第一人称来说这个故事哦。故事开始咯。因为我是单亲妈妈，一个人经营着美发院，一边又要照顾着才3岁的儿子。因为美发院的常客租给我一间50几坪的5楼空房，由于租金很便宜，加上呢跟工作的美发院又很近，所以我就搬去了那边住。一住进去之后呢，我儿子因为阴阳眼的关系每天都会跟看不见的爷爷奶奶说话，所以搞得我整个人身心俱疲。有的人问我为什么不搬走，我只能说，因为那个时候年轻，什么都不懂，而且当你真的经济拮据，荷包紧缩的时候，有再多的无奈你也只能忍着。可是看到儿子每天都跟看不见的爷爷奶奶玩，搞得我真的很害怕。后来因缘际会里，我认识了一个朋友，他们家里呢因为有供奉神明，而且呢会帮人处理事情，所以我就带着儿子去让他封天眼。结果没封没事情，这一封变成我有事。当时我有一个好朋友，他的名字叫做小娟，之前他蛮照顾我的，后来呢因为工作的关系还有儿子的事情，所以我们有蛮久的时间没有见面。有一天他忽然来店里找我，当时我一看到他就觉得他的脖子怎么肿了一个很大的包，而且脸色很难看，整个人呢就是发青的感觉就是不对劲。所以当时我就说，你怎么脸色那么难看，有没有去给医生看然后他就回答我说，已经看过医生了，而且也有在吃药控制。当天我们聊天的内容也都是一些话家常。后来过没几天我身边就开始出现一些怪事。我妹妹说，美发店里的门很奇怪，都会自动打开，因为那个门是打开之后会回弹的那种。可是这几天这个门除了会自动开之外，还不会回弹。当时我就想，那有可能是坏了找个人来修理一下吧。结果妹妹就说，她检查过了，并没有坏，而且它都是在固定的时候，那个门才会自动开。除了这个之外那一阵子我在洗澡的时候，我的浴室呢都会有一股冷风吹进来，而且门都会自动打开一个小缝。还有就是我在煮东西的时候，眼角呢都会看到有一个人站在我的身后。大约1个星期之后，有一天我接到妹妹的电话，她说，大姐，小娟的姐姐来店里找你耶。然后我就说，找我做什么？结果妹妹就说，我跟你讲，小娟死掉了耶，她姐姐现在来我们店里，哭得好伤心我一听到这里我就说，怎么可能上个星期我们才见过面，
怎么可能人就死了？是怎么死的？后来呢，妹妹就说真的啦。她姐姐说呢，小娟是睡觉睡到一半走的，所以她姐姐要来这边问你哦，小娟有没有跟你交代什么事情？我就说我们很久没有见面啊，她也才上个星期哦，临时来找我，根本没有交代什么啊。我只有跟她讲，她的脸色很难看，要去看医生而已。后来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我就听到一个很奇怪的声音，这个声音其实前几天我就听到了。一开始呢，我以为是耳鸣，还想说我的耳鸣怎么那么严重啊？后来知道了小娟的死讯，还有她死亡日期之后，我就直觉这个声音会不会是小娟？因为这个声音哦，就像是哭泣的声音，不能开口的哭泣声。而小娟呢，是因为甲状腺肿瘤往内长，所以睡觉睡到一半自喜而亡。当下我也没有想太多，就心里默念：小娟，是你吗？如果是你，是不是有什么事要跟我说？如果你有事要交代，我会帮你跟家人转达。结果当天我快要睡着的时候，我就看到一个影子站在我的床边，然后一直的哭泣。后来接连几天要睡觉，也都是快要睡着的时候，就看到这个影子站在我的床边，然后一直因为这个房子里有我儿子说的爷爷奶奶在，我就已经快要吓死了。然后现在又有这样的状况，我真的很害怕。我就说：小娟，是你吗？如果真的是你不要这样吓我，我一个人还要带着小孩，生活已经很辛苦了。如果是你，如果你有事要交代，但是无法开口说，那你就显现画面给我看，我会跟你家人转达。你不要一直这样吓我，我真的很害怕。结果当天在睡梦中，我就真的梦见小娟。梦里的她没有说话，只是指着一本长长的红色笔记簿。因为小娟算是恨死的，她不是自然死亡。而且听她家人说呢，小娟是因为甲状腺肿瘤往内长，算是窒息而亡。其实跟上吊很像，死相呢都不太好看，所以她的家人呢叫我不要看，只有在最后要出殡的时候，我有去送她。那个时候我就跟她家人说，如果在整理她的遗物的时候，要特别注意一下，看看呢有没有一本红色的长形笔记簿，那里面可能有写着她要对你们说的话。后来隔没几天小娟的姐姐就打电话给我，一直哭一直哭。她说她找到我说的笔记簿了，因为小娟是恶性肿瘤，所以早就把所有的事情都写在这上面，交代的清清楚楚。然后我就说那很好啊，有交代清楚，她也走得没有遗憾。结果她姐姐就说，那小娟还有没有跟你说什么？我就马上说没有了没有了，事情有圆满处理好就好了。故事说完了。当时这个姐姐说，那个时候她遇到这件事并不会感到害怕，但现在想一想真的很可怕。我还记得她是一边说一边起鸡皮疙瘩，原以为这件事就这样子圆满结束了，对吧？但是呢，没有想到这件事竟然还有续集耶！因为故事真的太长了，所以呢，我就把这件故事分成上下集来说。再次谢谢大家看完我的影片，想要支持我的朋友，记得帮我分享一下。如果有婚礼、尾牙、活动、商演等需求，
请加入我们爱信封官方 LINE 小老鼠869IXXVK， 我们用心在活动的每个细节。下星期五晚上9点，记得锁定我的频道来听我说故事哦。我是佳佳，我们下周见，拜拜。